在南宁，夏天没有空调，肯定是受不了的。今天上早班回来的路上，拿了前几天朋友寄来的芒果，好大的一个啊！以前是不知道有这样吃法的，后来来到了南宁才知道，什么水果都是可以跟椒盐一起吃的。今天晚上做个麻婆豆腐，怕吃不完，今天想换换口味，晚上做一个菜就可以了。这几天南宁的天气很热，温度都达到了37度以上，晚上做饭也没有什么胃口。虽然现在温度高，但白天在公司里面上班根本感觉不到外面的热，但一回到家才发现晚上没有空调真的不能入睡。不得不说，南宁的夏天真的已经到来了。我租的房子呢，楼层太高了，在7楼早早就看到阳光照进来了，所以晚上睡觉不开空调风扇是受不了的。一顿饭还没做好就已经满头大汗了。虽然现在过的生活不是很好，但我相信努力了一定会成为自己想要的生活。我要努力挣钱，这样才能变得最好的自己。